这颗比棒棒糖还要大一些的世界上最稀有的钻石将于下个月进行拍卖，预计将拍得1200万到3000万美元。苏富比拍卖行周三表示，这颗102.39克拉的椭圆形地色无瑕白钻是拍卖会上的第二大椭圆形钻石，能够切割出如此重磅的巨钻，其原石更是硕大无比，重达271克拉。最大的一颗是118.28克拉的钻石，2013年在香港苏富比拍卖行拍出了创纪录的3080万美元。此前在拍卖会上仅售出了7枚此类钻石，业内称之为地色无瑕或者内部无瑕的白色钻石。这次出现的第8枚100克拉以上的巨型白钻将以无底价形式进行拍卖，意味着不论金额多少，最高出价者将可投得这枚巨钻。纽约苏富比珠宝部门负责人对路透社表示，我们正在寻找一颗非同寻常的钻石，这是我们历史上第一次，我们提供这颗钻石没有底价，让市场来决定。据悉，这颗钻石将于10月5日在香港苏富比拍卖行进行拍卖。